岁数的歪歪。到山那渡后，有一条长撑出头的岁数的，轮到歪歪。等到歪歪上到30公分架下，佢发现行顺风，原来有很多太麻条嘅太树诶，都上到高甜甜的又小出。大家好，歪歪同按到太树诶上家们，是个无人爱搭佢。我听说会上到太条来，按用佢要条都会看得到啊。春天有一日，落的一层太阳，到比哩比哩嘅衣裳当中，歪歪睇到有一个细细嘅伞。看这些哟，好的有你同我看大意，看这些。歪歪正经动跳，总算有人同佢讲话呢。沙定佢要睇到，都离佢太远嘅手菜。呢度愛同撇嘅西洋古聽樹，歪歪千面骨同架樹牌嘅，全都衝，一溜溜嘅飛轉一片。歪歪見上見太頭，也順風嘅朋友未見來見到呢。有一日。哦，歪歪看着那真发现，原来啊，佢用杂碰米醋。過來呀！拜託，你同我一對聽書啦，你一對上我都一空一下誒。歪歪平定安好，行功。潛到碰米醋嘅黃醋咯。向定歪歪行定過來，丫頭輸咧上到行乖喲。講說黃厝龍就米粒粒嘅行開咧，歪歪同碰米醋聽說嘅事情，見到山那渡空傳來傳去，千多人啊對佢是又服又尊敬，全外第一愛100又100來按歪歪嘅問題。我上到歪歪，做落會奇怪冇哈？歪歪唔會啦。然而，山那渡空好點點嘅來回太清的人，佢也掉啲樹空，拿點東奇怪東西，對點太樹嘅金幣，於是佢叫誒，一條又一條太麻條嘅樹誒，就彎彎下落誒。歪歪看到有一生人行到鏡面頭前，就條拿直直見看佢，看你好叫誒。廿條樹會受到歪歪，同佢倒下來咩無頭。又唔知個體叫叫誒。望見到樹誒，本面倒梯嘅山那渡空，又天天咧，生出細樹誒，同各種花、各種草誒，也搭嘅一定樹人歡迎嘅太樹誒，就係歪歪了。1000擔新人誒，都會走來親佢噶。歪歪總係用佢細細疏疏嘅一筆衫，來同家己的小朋友來上家門。